它是即将要登陆，而且呢是预计在中午12点半会在高雄、旗津还有小港这一带会来登陆哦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在它还没有来之前呢，就可以看到呢它的风已经非常的大，而且呢在高雄三民区那边呢就有民众呢，他们因为呢强风哦，他们就是无法呢在路上站稳，所以呢都必须得抱着电线杆哦来支撑哦，否则呢真的会站不稳。那么呢，可以看到小港地区呢，还有呢民众他们的顶楼呢是被呢强风呢吹掀哦，那其实是相当险象环生，而且呢可以看到它吹线还是直接吹到其他的住宅区上面，然后整个支离破碎，其实看起来真的是相当的危险。那么呢，其实呢，气象署他们就有观测到呢，其实最大阵风是达到14级，但是呢，其实目前现在看来，中午12点半要在高雄、旗津还有小港一带登陆，所以有可能预计它的风速呢会达到呢17级的强阵风，所以请民众们呢一定要好好的待在家，不要呢到外面哦，更要远离呢临时的建筑或者是铁皮屋，以免发生危险。以上是为你带来现场情况主播。